大家好，欢迎来到听书学史。今天我要给大家介绍由钱野拓先生所著的《延长健康寿命的选择》这本书。正如书名所示，我们每天的选择累积起来，构成了我们的身体。作为心血管专家的钱野医生，曾因血糖值问题而困扰，因此他也为生活习惯提供了非常细致的建议。在过去的健康检查中，许多人可能听到建议要多运动、要减肥或要注意饮食，但不知道如何具体行动。今天的视频将帮助大家结束这些烦恼。本书对延长健康寿命的选择，基于科学依据进行了详细解析，希望大家能喜欢。今天视频的内容包括以下3个部分：第一，我们的大脑没有跟上时代的变化，现代健康的选择是什么？第二，每天只需5分钟的力量训练，哈佛大学推荐的延长健康寿命的力量训练计划。第三，需要特别关注血管。首先是第一部分，我们的大脑没有跟上时代的变化，现代健康的选择是什么？您可能会好奇，大脑跟不上是什么意思？随着时间的推移，我们的大脑创造了许多便利的事物和系统，但事实证明，在短短的几年里，我们的大脑已经无法跟上时代的变化。比如，当您选择今天吃什么时，大多数人可能会根据看起来好吃，或我今天想吃这个的感觉来做决定。如今的饮食，更多的是一种享受，而不仅仅是为身体提供能量。然而，在人类历史上，不愁食物的时代其实非常短暂。即使是战争年代，距离现在也仅仅是80年前的事情。那时我们仍然为每日的食物而发愁，因此我们的大脑适应了食物匮乏的情况，但却无法应对过量摄取食物。例如，当血糖降低时，我们体内有多种激素可以提升血糖，但当血糖因吃得过多而急剧升高时，只有胰岛素一种激素可以降低血糖。此外，大脑的奖励系统也是个陷阱，这一系统与药物成瘾、酒精成瘾和尼古丁成瘾相关。当我们摄入让身体感到愉悦的物质时，大脑会分泌多巴胺，这会增强快感，并激发更多的欲望。这一过程不仅限于酒精或尼古丁，实际上，饮食也会引发类似的反应，尤其是含糖和脂肪多的食物会强烈刺激大脑的奖励系统，导致上瘾。因此，我们不能只凭口味来选择食物，而是需要通过合理的选择来应对现代的饮食环境。只是这样的完美生活真的能实现吗？每个人的生活中都有各种各样的情况交织在一起。除此之外，由于受伤、疾病或年龄等原因，有些人连外出散步都很困难。因此，不是每个人都能做出同样的选择。如果很难控制饮食，也许可以选择用运动来替代。同样的，如果运动很难进行，那么就可以优先调整饮食和睡眠。这一点在疾病治疗上也是一样的。例如，假设有一个降低胆固醇的目标，只依靠药物治疗，药物使用量适度，同时努力改善生活习惯等等。当提到这些时，可能有人会说，我已经年纪大了，太迟了。或者说，即使您说有选择，其实我根本没有选择的余地。但事实上，无论年龄多大，处于什么情况，都有选择的余地。例如，如果因受伤无法进行步行或跑步等运动，那么可以选择减少重力负担的水中步行或游泳。对于因为工作或育儿太忙什么都做不了的人，可以学一些在空闲时间里可以做的简单训练。确实像戒烟这样的选择，越早越好。但时间过去了，也并不意味着您就无法戒烟。因此，只要根据自己当前的优先事项，做出您现在能做的选择就可以了。那么接下来我们继续可视化并做出选择。接下来是可视化并做出选择。即使我们知道健康很重要，许多人仍然无法采取具体行动。其原因之一就是我们对自己当前的健康状况以及未来面临的风险缺乏清晰的认识。例如，虽然您可能感觉到最近肚子变大了，但如果不实际站到体重秤上，看到体重数字，就不会产生危机感。
如果发现1年内体重增加了5公斤，您的意识立刻会转向我得减肥了，或者今晚的晚饭要少吃些米饭等。因此，首先要了解自己的现状，并且可视化您的目标。此外，从一开始就设定一个大目标并不理想，最好是设定小目标并逐步达成。例如，如果一开始就设定减掉10公斤这样的大目标，距离目标太远，您可能会在途中感到灰心丧气。但是如果设定1个月减1公斤这样的小目标，目标就会显得更接近，而且积累这些小的成功体验也会增强您的自信。即便是小目标，只要逐步达成，最终也会实现大目标。可视化不仅帮助您设定目标，也能成为持续行动的动力。例如，如果您决定减轻体重，就可以每天记录体重。现在有很多可以轻松记录的手机应用程序，使用这些工具也是一个不错的方法。那么接下来讲解一下合理的选择。那么什么是合理呢？合理意味着基于道理和逻辑，同时去除无用的东西，以更高效的方式进行处理。您是否能够对自己的行为做出合理的选择？实际上，许多成年人在生活习惯上往往做出不合理的选择，这与人类的天性有关。例如，在健康检查中被告知血压偏高，或者血糖水平需要注意，甚至需要降低胆固醇时，许多人会觉得我应该还没问题，或者我不会得病，因此不采取任何行动。这种在面对突发状况时无视或低估对自己不利的信息的行为被称为正常性偏差。这种偏差是由信息的偏颇或扭曲引起的认知错误。此外，这种认知错误还有一种倾向，就是优先考虑眼前的事情，而忽视未来。这个概念可能有点难理解，所以让我举个例子吧。假设您面前有一块看起来非常美味的蛋糕，现在的您会因为吃了这块蛋糕感到很开心吧？但未来的您呢？如果吃了这种富含糖分和脂肪的蛋糕，未来的您可能会因此而损害健康。合理的思考应该是，与其现在觉得蛋糕好吃，不如为了将来保持健康的身体。但这种合理判断往往被认知偏差所干扰。因此，我希望您思考一下，现在的选择是否是未来的你也会认同的？甚至可以极端一点想，临终时的您是否也会认可这个选择？这种思维方式与第一点根据优先事项选择是相连的。我们必须时刻牢记，我们不可能总是做出合理的判断，因此在做各种选择时要特别谨慎。如果您觉得总是需要做出合理的判断有点压力，那也可以理解。但请记住，能够做出选择是人类的特权。庆幸自己能够做出让自己满意的选择吧。接下来是第二部分，力量训练，每天只需5分钟。哈佛大学推荐的延长健康寿命的力量训练方案。接下来我们稍微换个心情，来聊聊有趣的运动习惯。毕竟，保持健康的身体离不开运动。可能有些人曾在健康检查或医院被告知需要更多运动。虽然运动的种类增加了，但可能很少有人清楚自己应该在什么强度下进行多频率的运动。本章将解答这些疑问，并详细介绍如何通过运动延长健康寿命。首先，科学证据表明，以下2种运动方式有助于预防疾病：一、每周进行150分钟以上的中等强度有氧运动；二、每周进行75分钟以上的高强度有氧运动。这里提到的中等强度有氧运动，简单来说，就是可以边做运动边说话，但无法唱歌的运动。例如，稍快的步行就符合这一标准。当速度稍快时，虽然能和旁边的人交谈，但唱歌则会觉得有些困难。其他中等强度的运动还包括骑自行车、社交舞、活力瑜伽和水中运动等。只要每周进行150分钟以上这样的运动，就可以期待预防疾病的效果。值得注意的是，这150分钟可以一次性完成，也可以分开进行，非常灵活。另一种方案是每周进行75分钟以上的高强度有氧运动，适合65岁以下，尤其是时间紧张的人群。高强度运动包括跑步、慢跑或游泳等，
需要一定的体力和运动技巧，因此如果没有特别的偏好，每周进行150分钟的中等强度运动就足够了。此外，关于运动选择，还有一点很重要，就是建议加入力量训练。可能有些人觉得意外，但尤其是老年人，除了有氧运动外，还应将力量训练变成习惯。如果肌肉退化了，像站立、搬东西、爬楼梯这些日常动作都可能变得困难。一旦丧失这些能力，生活可能很快就需要戒护。事实上，戒护的主要原因除了认知症和中风等疾病，老年衰弱、骨折和跌倒也是重要原因，而这些往往都与肌肉衰退有关。肌肉衰退其实从35岁左右就开始了，所以这并不是30多岁或40多岁人群未来很遥远的问题。据说肌肉量每年下降1%到2%，而60岁后每年会下降3%。如果不采取措施，10年内可能会失去约2到3公斤的肌肉。为预防这种情况，建议每天进行5到10分钟的力量训练。可能有人觉得5到10分钟会不会太少？但这正是最适合的时长。事实上，最近有研究发现，过度的力量训练反而可能带来反效果。所以在可承受范围内适度的进行力量训练，才能获得健康长寿。那么我将介绍一些适合每天5到10分钟进行的力量训练。这些训练项目由哈佛大学推荐，听起来就让人觉得有些效果，不妨试试看吧。哈佛大学推荐的延长健康寿命的力量训练菜单，该力量训练由6个项目组成。1. 脚跟抬起放下，锻炼小腿肌肉，可以扶着椅背站立，尽量将脚跟抬到最高点，然后放下，重复10次。如果觉得难，可以坐在椅子上抬起脚跟。想增加难度的话，可以快速抬起脚跟，再慢慢放下。2. 起身运动，锻炼腹部、臀部和大腿前侧的肌肉。坐在椅子的前端，双脚分开并平放在地上，双手交叉放在胸前，尽量不用手支撑，慢慢站起来，然后再慢慢坐下，重复10次。如果觉得困难，可以扶着椅子的扶手站起。想增加难度的话，可以快速起身。3. 上下楼梯，锻炼大腿前侧和臀部肌肉。选择一段中等高度的楼梯，根据自己的节奏上下楼。每次上下后稍作休息，重复4次。如果觉得吃力，可以扶着栏杆保持平衡。想增加强度的话，可以在上楼时加快速度。4. 臀部提升，锻炼臀部和大腿后侧的肌肉。在脚踝上绑上重物，站在一个稳固的椅子后约15厘米处，上半身像鞠躬一样向前倾斜约45度，然后慢慢将右腿向后伸展，保持膝盖伸直，尽可能高地抬起，并停顿片刻后缓慢放下。同样的锻炼左腿，左右各做10次。如果感到吃力，可以去掉脚踝上的重物。如果想增加强度，可以尝试在抬腿时加快速度。5. 使用扶手的起立运动，锻炼大腿后侧、背部和腰部的肌肉。坐在椅子的前端，双手轻放在扶手上，双脚与肩同宽，并稳稳放在地上，保持上半身挺直，用大腿的力量将臀部抬起。虽然膝盖不会完全伸直，但身体会呈现一个类似站立的姿势。保持一会儿后，缓慢坐下，注意保持上半身不前倾。这一动作重复10次。如果想增加强度，可以在起立的过程中加快速度。6. 双杠撑，锻炼背部、上臂、胸部和肩部的肌肉。将有扶手的椅子放在墙前，双脚并拢，双手放在扶手上，保持背部挺直，身体稍微前倾，用双手撑住扶手，伸直手臂，将腰部和大腿抬离椅子几厘米，停留片刻后慢慢放下。重复此动作10次。如果没有扶手椅，也可以在楼梯上完成。坐在楼梯上，双手放在上一级台阶上，进行同样的动作。如果想增加强度，可以加快抬起身体的速度。这些训练怎么样？
这些锻炼无需特别的器材，也很容易进行。此外，还有减轻负担的方法。您可以根据自己的体力调整训练计划。虽然这些锻炼主要是为了增强肌肉，但它们的效果不仅限于此。运动时会给骨骼施加负荷，帮助预防骨质疏松症。此外，如果关节有疼痛，通过增强关节周围的肌肉，可以减少关节的压力。这些锻炼适合任何人，从今天开始尝试吧。最后是第3部分，需要特别关注血管。这是因为前野医生是心血管专科医生，同时还有一个不可忽视的事实，血管的健康直接影响到全身的健康。确实，我们身体的每个细胞都通过血管流动的血液来获得新鲜的营养，同时将不需要的废物排出体外。换句话说，血管负责全身的维护。如果血管不能正常运作，它的影响将体现在全身各处。如果心脏的血管变窄或堵塞，就会导致心绞痛或心肌梗塞；如果脑部血管堵塞，就会引发脑梗塞，破裂则可能导致脑出血。值得一提的是，在日本，人们的死因中心脏病仅次于癌症，而第4大死因是脑血管疾病。由此看来，可以说血管的状态决定了生死。此外，研究还表明，血管健康状况的恶化会增加患上认知症的风险，例如脑梗塞或中风之后，可能会发展为血管性痴呆症。此外，糖尿病和阿尔茨海默型痴呆的风险也随之增加。更进一步，有研究表明，血管健康与需要护理的状态之间也有相关性。如果心脏病发作，可能会导致简单的行走都让人气喘吁吁。动脉硬化会使腿部的血流减少，走路变得费力，从而导致肌力下降，逐步走向需要护理的状态。事实上，导致需要护理的主要原因前3位是认知症、脑血管疾病以及因衰老引起的虚弱，而这些原因都可能与血管状况有关。因此，我们需要知道血管内正在发生的变化。在解释血管状况之前，有必要先说明3大生活习惯病。3大生活习惯病是指高血压、脂质异常症及胆固醇异常以及高血糖。这些疾病之所以被称为3大生活习惯病，是因为它们加速了血管的老化，推进了动脉硬化的进程，也就是血管变窄或堵塞。大家是否了解动脉硬化具体是什么呢？前野医生尤其强调要注意高血糖，因为血糖是无法通过药物完全控制的。事实上，血压和胆固醇可以通过服药或增加药量而降低，但血糖却不同。虽然也有控制血糖的药物，但如果生活习惯没有得到改善，血糖值是不会下降的。因此，无论如何，都必须从改善生活习惯入手控制血糖。由于现代生活习惯的混乱不堪，如今日本男性中超过50%已经处于糖尿病的边缘状态。如果想象一下，超过50%的日本男性的血管已经严重老化，变得脆弱、僵硬，这一现实就更加令人警醒了。因此，要照顾这些就像随时可能喷发的火山一样的血管，改善生活习惯是唯一的办法。虽然提到了生活习惯，但改善血糖值的最佳方法是特别注重饮食。关于防止高血糖的饮食选择，可以把以下3个要点牢记在心：1. 选择饮品； 2. 根据证据选择低 GI 食品； 3. 多吃富含纤维的食物，并先食用这些食物。通过遵循以上3个要点，我们可以有效地改善饮食习惯，从而帮助控制血糖水平，预防高血糖的发生。良好的饮食选择不仅有助于血管健康，还有助于提升整体的生活质量。最后，我想通知大家一下，我们还有一个新频道学识 Plus， 该频道将每天提供更为精简的视频内容，并增加有关论文等相关有益知识的解说。如果您感兴趣的话，请通过概要栏中的链接进行查看并订阅。感谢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如果你喜欢我们分享的内容，记得点赞、订阅并开启小铃铛通知，第一时间获取我们的更新。在下次的节目中，
我们将继续为大家分享更多有益的书籍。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我们下期再见。